他们实力超强却生不逢时，他们从未成为 UFC 正式冠军，但他们却是人民的冠军。这支影片将为大家盘点 UFC 史上5位从来不曾加冕却同样值得尊敬的无冕之王。那么谁没有夺冠让人最遗憾呢？欢迎讨论。第5位，减重哥约翰逊。作为反向减重的第一人，这哥们儿职业生涯经历了次重量级、重量级、轻重量级以及重量级，体重横跨高达60斤，打碎过前 UFC 重量级冠军 AA 的下巴，13秒击毙过老谢，一拳将 DJ 林德曼打到深度昏迷，44秒夺命上勾拳秒杀小牛头人，绝对具有一击毙命的神力。职业生涯接近 80% 的比赛终结率，堪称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2015年和2017年2次跟 DC 丹尼尔·科米尔挑战轻重量级冠军头衔。虽然曾经开局仅20多秒就差点将 DC 打飞，但生不逢时，最终2次都栽在了 DC 的手中。这也是减重从2012年起近15场比赛中唯二的2场失利。如今的减重已经对冠军无望，去养老院完成余下的梦想。第4位，牛仔唐纳德·塞罗尼。如果 UFC 要开表彰大会，那牛仔绝对是那个手捧大红花的劳模。作为当今八角笼中少有的异类，超高的出勤效率，从来不挑对手的场量态度，以及毫无争议的赛场武德，这些宝贵的特质让他圈粉无数。从2006年算起，15年时间，牛仔一共打了54场，平均1年 3.5 场的比赛。曾经12个月内连续出战6场的记录，成为了 UFC 历史之最。不仅如此，早在2019年，牛仔就超越了 GSP、蜘蛛、比斯平等业界传奇，成为了 UFC 历史上获胜场次最多、终结次数最多、赢得花红最多的数据之王，没有之一。牛仔很忙，名副其实。牛仔的 MMA 生涯曾4次挑战冠军宝座，对战过5位准冠军对手。虽然从未黄袍加身，但他是粉丝心目中真正的无冕之王。只是如今快40不惑的牛仔老哥，生理机能下降带来的最近6场通通失利。至于这位全天候的战士还能在擂台上战斗多久，谁也不知道。第3位，鳄鱼索萨。后蜘蛛时代，重量级陷入了群雄并起的时代。重量级最苦4兄弟中，只有鳄鱼成了最悲催的一个，既没有夺得过冠军腰带，也没有登上过冠军赛场。眼瞅着曾经一起混日子的小兄弟们一个个都过了一把冠军瘾，自己却连 UFC 腰带都没有摸过。血虐日本高手冈见永信 ，TKO 活化石维托。纵观15年的 MMA 生涯，完美的缠斗和地面技术，让巴西柔术黑带6战的鳄鱼交出了31战25胜17次降服对手的答卷。同时，作为3大柔神里战力最好的一位，巅峰时期的鳄鱼还能将老罗按在地上暴锤。然而不可否认的是，随着年龄，这头凶猛的短吻鳄在八角笼中的表现越来越力不从心。从2019年开始，状态断崖式的下滑，4场连败加上大流行中招，42岁老鳄鱼的 UFC 冠军梦理论上已经没有了可能。第2位，夜魔叶师傅。综合格斗界第一悲情英雄，非叶师傅莫属。这位当今八角笼中最神鬼莫测的练武奇才，在命运的捉弄下，一次又一次的错过了最宝贵的夺冠时机。UFC 职业生涯12场连胜，却从来没有打过一场正式冠军战，他成了那个被命运诅咒的男人。2020年大流行的肆虐对叶师傅的打击尤为沉重。UFC R41的延期，导致期待了5年跟小鹰的第5次约架又一次的告吹。之后，随着鹰爸的离开，小鹰的彻底退役，盖奇的意外上位，幻想中的鹰魔之战破灭，曾经这个最接近王座的男人，也失去了争夺冠军的最后机会。如果说兵败盖奇还有连续减重和仓促备战的原因，那被父子人奥利维拉碾压就是杀人诛心。而上一场被大流士强力锁腿后，痛苦应征和无奈倔强的叶师傅，让粉丝哭的眼泪都干了。第1位，上帝神兵罗梅罗。这位44岁的古巴张之岳，却有着天神下凡一般的超人之躯，恐怖的爆发力和打击力度，绝对是整个重量级 bug 级别的存在。后蜘蛛时代重量级乱世之争，同时期的每一位准冠军选手几乎都是老罗拳下的受害者，从韦德曼到卢克，再到鳄鱼索萨，八角笼中的人间大炮将自己接近200磅的身躯化作了一颗来自古巴的飞弹，在超强的爆发力和弹跳力的支撑下，像炮弹一样命中对手。老罗不仅拥有重量级历史上最高的终结率，在挑战 UFC 冠军前更是打出了一波8连胜，但之后的2次，要不是因为耐力不足败给了年轻耐操的5星，重量级的历史恐怕早就已经改写。好的，以上就是为大家盘点的5位从来不曾加冕却同样值得尊敬的无冕之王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和弹幕中补充讨论。如果觉得视频不错，点个赞、关注鼓励一下。